好，来，我们请教各位，那就不是请教，因为我要讲例题，我讲解了。一艘船重五公吨，在海上行驶浮力多少？这种蠢问题还问过不止一遍，有人会写比较夸张，十万吨大游轮，听起来很恐怖。浮力会等于物重，所以船重五吨，浮力就五吨，答案就 B。那十万吨大游轮呢？就十万吨一样，它只是看起来夸张，但是一样，简单吗？很简单。好，这个小明携带两个都0.5公斤的皮球跟保育龙到游泳池玩水，请问你所受浮力大小？小明大吧？小明，来，答案哪一个？要找女生的对吗？可爱小女生，可爱小女生叫做 11号，你跟上 C 吗？你说 C 吗 ？C， 请坐，你答案选 C。浮体的浮力等于物重，这看起来三个都浮嘛，对不对？三个都浮呢，所以呢，他们就会都等于物重。那皮球跟保育龙一样重，这两个就会一样大。小明不会只有0.5公斤啊，找嫦娥都不会。所以，小明一定比较大，所以大家就这样啊，小明就这样。0.5公斤只有500公克，要给他吸氧啊。好，来，请问你这一题其实有欺骗社会的嫌疑，这一题其实有欺骗社会的嫌疑。他就让你丢下来，甘油水跟酒就要长这样，然后还给你密度啊，停车站借问浮力谁大？来，要找大帅哥，帅哥，帅哥。三，你们班有35吗？没有。你们班没有35。32。没有32。按个零32。你答案选猪，请坐下。答案叫做。这浮体的浮力会等于物重，这三杯都是浮，所以三杯都等于物重。三杯都等于物重，所以三杯在同个东西是一样重，所以答案就一样。那我为什么说他欺骗社会呢？因为他很认真的给了你密度，就会有一些猪脑袋就想要把他密码去算，就发现算半天算不出来，都算不出来，然后开始乱猜，这里密度是没有用的，这里密度是没有用，是拿来欺骗社会用的。你就知道浮体的浮力等于物重就 OK 了。好，来，鱼标，浮标，帮帮，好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单，好，谁对嘞？我刚刚讲过，浮体的浮力等于物重很简单的想法，可是可以出好多题哦。来，可爱小女生。可爱小女生叫做6号，六号不在，我不要。14号，没有十四号，真是不幸运。13号，没有十三号，太不幸运了。十号，你的答案。多少？猪，你选猪，请坐，你答案选猪。它这个通通都是浮体，所以浮力通通都等于物重，所以三杯三个情况的浮力都一样大。
但福利一定是排开一体体积乘以一体密度，你的福利一样大，排开越多就表示密度就会越小，排开越少就表示密度就会越大，所以丙排开最少，所以丙一体的密度最大，甲排开最多，所以甲一体的密度会最小，所以呢我们答案就选择的是猪耳，这就是很简单的浮体的浮力等于物重所衍生出的一些问题， OK 吗？ OK。